摩诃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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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。我今见闻得受持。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我祝大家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这里讲到，我们看课本245、243页，这倒数第二行。就是现在的佛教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混乱的问题。那么这个问题在佛灭后一直都有。那我们可以说混淆，就是互相混淆。那佛灭后差不多就有跟印度教，就是婆罗门教混淆的问题，混乱的问题了。所以很多的咒语，很多的祭祀加入到佛教里面，变成佛教的一部分。那么宗教基本上从两个地方，一个是思想，一个就是行为，一个叫仪轨仪式。那佛教来讲，照理讲佛教的仪式是很少的。那婆罗门教是重仪式的祭祀的，我们叫做法会。那佛教的仪式其实不多啊，比如说从外向上来看啊，那么剃除须发，身着袈裟，然后不在固定的一个地方啊住啊，就是游行啊，人间游行，或者是他诵戒、结膜，这些其实有固定的仪式，但是他并这些仪式是要引发，那么其实都是要让你了解道理，然后能够少欲知足，能够得解脱的。那佛灭后，佛灭后，那因为印度本来就是婆罗门教，那甚至啊六世外道当时也盛行。所以有很多的观念跟做法，那关于就是观念跟做法，那么也掺入了佛教，它变成佛教的一部分。那么现在看起来，就是最主要的当然就是所谓的咒语跟手印，还有一些的仪轨。那到了中国来的时候，那么当然啊，这个佛教也混入了所谓的儒家、道家。也是一思想，那么也变成佛教的一部分。那儒家跟道家，道也不算道家，叫道教。那么他的一些做法，也成了佛教的一部分。我们最典型看到的就是像水陆法会，那么里面的那些烧那个纸人、纸船，那么这基本上是道教的，这个也不是。也不是佛教的，也不是婆罗门教的，不是印度的，它就是中国的。那这一部分也变成佛教的一部分。你不这样做，人家还说你不如法。那所以这样的情形其实蛮多的。到了现在，开始有人也在强调，这个佛教的佛，就是西方的上帝，其实。他在西方叫做上帝，在中国就叫圣人孔孟圣人，在印度他就叫做佛，他是一样的，其实不一样。那么这个在佛教传到应该是佛陀灭后，开始就有这种所谓混乱，我们可以讲混淆就是你掺在一起了，掺杂在一起了。那儒家它基本上，这个我们前面说过这个新儒家，
那基本上就有这样的观念，啊，东方圣人出焉，西方圣人出焉，此心同，此意同。意思就是殊途同归，讲的道理不一样，但其实大家都一样。那这一部分，这一部分其实影响佛教蛮大，就是佛法后来变得很广啊，看起来什么都是佛法，但实际上说起来，佛法到底是什么，大家搞不清楚了。那这一部分在这里啊，他讲的就是这个，就如何汇通起来了。那么高昌啊，这个东方圣人此心焉，西方圣人此心焉，就是说一般来讲，此心同，此理同。那其实你仔细跟他看，心不同，理不同。那所以，但是大家其实不太了解佛法。那世间人最常说的是，就是啊，宗教都是为人好的，宗教都是为人好的，都是一样的。佛陀就是上帝，上帝就是阿拉，阿拉就是老子，老子就是孔子。啊，所以后来有下一半道这一种，啊，这个五教讲的都是一样，都是无生老母派下来的。那这个其实是用佛教的说法，然后创造一些莫须有的名词。那所以他说，好像儒佛会通起来啊，儒家跟佛教。到了宋朝之后，儒家开始兴起。那么儒家兴起之后，有一些人就是所谓宋朝开始的所谓新儒家。那我们叫做他叫做理学，但是有时候会新儒家叫做理学。那么理学家，他强调，他那个时候其实从唐朝佛法就都很兴盛了，唐朝佛法是最兴盛的，那么几乎普遍的人都大概都理解佛法。你看那个旁边卖饼的、卖凉水的，他基本上有懂佛法。这个慧能大师在路上走，还有人在听到路人在用念《金刚经》，你就知道佛法有殊胜。你现在去路上走一走，也很难得听到人家在念《金刚经》的，但是会听到那个念阿弥陀佛的声音倒是有，就是会有那个念佛经的声音，但是你也很少听到人家在念经的。那唐朝那个时代啊，几乎佛法是很兴盛的。唐朝之后，佛法已经是成民间宗教了，就变成是民间化了。那开始就是唐朝之后宋，因为唐朝之后他就有一个五代十国乱了，那开始之后法会就多了。宋朝基本上因为他偏安江了，所以但是宋朝的文学文化是很发达的，经济也非常好。宋朝是可能就是中国几千年历史里面算经济非常好的，文化思想很发达的。那么皇帝基本上都重视文人，很少比较少有那种文字狱那一种的。那这个宋朝儒家、新儒家兴起就是理学。那理学他基本上这些人其实都学过佛法，但是他采取的就是所谓的弃儒、弃佛扬儒。发扬儒家的思想，但是他有吸收过，他吸收很多佛教的思想，进入什么？进入儒家，就有一点像佛灭后，废檀多哲学，六师外道，六派哲学里面的废檀多哲学，那么吸收很多佛教的思想，啊，那么进去婆罗门教里面。把婆罗门教发扬光大，稍微有一点点这样的意思。好，那开始啊，认为这个儒家讲的比佛教的殊胜，甚至把儒家的一些观念套到佛教里面来，啊，认为佛教就是这个意思。那所以才会有这样的观念，啊，所以儒佛会通起来，融通起来。
那个时候强调的大概就是所谓的三教而已，儒释道。三教而已。那你会可以看到，这个到了明朝、清朝，啊，那基本上还是解释《易经》、解释老子、解释孔子、解释孟子，用佛教的方式，啊，那么来解释的。那么还是有，那么基本上就是要把它汇通。那为什么要汇通呢？啊，那个源于这个一开始佛教进到这个中国来，开始就被排挤。首先是受到道教的排挤，所以有所谓的北魏那里迷灭佛啊这种事。后来到了宋朝之后，开始受到儒家的排挤，所以到明朝基本上就讲三教合一。那后来啊，像导师这个时代开始又有西方人，把西方人的一些观念带进来。那么也是类似像儒家，比如说像熊十力这一类的，那么他也比较就是用西方的甚至是儒家的思想，然后来讲佛教。那其实啊，他说就此来讲，儒门大师这些儒家的这些大师，儒家从孔子开始，孔孟颜文，然后后来啊，朱熹啊，像这一类的啊，包括王阳明这一类的，然后一直到啊近代的，那么像唐君毅、熊十力这一类的，那么他说这些儒门大师，即使翻过语录，禅宗的语录，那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宋朝禅宗还很流行，那语录禅宗其实是不立文字。他虽然不立文字，但是他的语录特别多，所以当时流行这个。那他说，即使是宋朝这些理学家，那新儒家他也都读过这些，因为流行了。所以他说，即使翻过禅宗的语录，用过纯养功夫，那这里讲到一个名字，叫做纯养功夫。那纯养是孟子说的。这是儒家的修习功夫。那什么叫做纯养呢？因为孟子讲尽其心知其性，纯其心养其性。尽其心知其性，所以讲心讲性，啊，老师这里也讲啊，讲心讲性，尽其心知其心，所以知天，存其心养其性，所以是天。但是这个心儒家讲心善，心性本善，就有点像清净的心，有点像佛教讲的清净心。那这个我们本来的心是善的，但是受到环境的影响，我们的心是善的，但是我们容易受到环境的影响，而这么让而变恶变杂了。其实讲这个，所以我们要这个纯就是纯，它就是保存；这个养就是培养。
所以我们必须要培养我们这个好的心性，让它发挥。那么这个是儒家讲的所谓存心养性的功夫，就叫做存心养性。那么心性就是指我们善良的本性。那这个是孟子讲的，还不是孔子讲的啊。孟子讲的，所以存其心养其性。他说那怎么样？因为他也讲啊，学问之道无他，求其放心。我们把我们放失的真心善心找回来啊。我们要存，就是我们要拥有，就是我们要保存这样的一个善心。我们学习那么多，不过就是要把我们善失的这个留，就是放失的这个心找回来。那他讲啊，养性啊，怎么样存心养性呢？要从什么？寡欲开始。寡欲，这跟道家讲的也一样。那么道家有三宝。一持二俭，三不敢为天下先。那寡欲跟俭也有相同的道理，所以它就是朴素的。那佛教其实也是从少欲知足开始，那认为我们的五欲，我们的欲望会让我们的心性染污。那儒家也是这么说的，但是他讲的虽然是这样，但是还是不一样。我们来看，所以他所谓的这个存养功夫，他其实就是保存培养啊我们这个善良的天性。其实我们这个心性来自于跟天是一样的，那这是一个善良的善的善性，所以叫做性善，性本善。那我们必须要保持啊，存就是保持保存这个我们这个人本有的善心，那扩充，而且还要培养扩充我们这个善性，那个这个叫做存养功夫。那必须透过学习，透过克制，透过寡欲，那么这个来完成。所以说啊，那他讲到，他说一个君子，儒家都讲君子，君子之所以异于人，异于其他的人，那么以其存心。君子之所以异于人者，以其存心。善于保持他这个善心，以人存心，以理存心。他这个善心里面啊，人以理啊，以这些。那这个是以孟子为止的儒家所说的。那因为你如果不好好善加保存，并且努力的培养，你这个善心啊，就渐渐没有了，然后你就变成一般人了，你就不能惜圣惜贤，因为儒家是惜圣惜贤。惜就是惜求，那么。尧何人也？舜何人也？有为者亦若是，就是这个就是牺牲牺牲。那么他说，儒门大师啊，儒家的这些大师，不管从上到下哪一个，那即使后来的，前面的不可能翻过儒门啊。那他说，即使翻过儒门，就是后来的啊，比如像这个，他有一些，民国也有一些新的儒家大师啊，明清也有一些，啊，比如像朱熹，朱熹也是儒门的大师，儒家的贤人啊，
出息。那么即使翻过雨路，用过纯阳功夫，纯阳功夫就是这个，其实就是努力保存人的本善的本性，善心扩充你的善性，那这个善就是仁爱礼智信，这些发扬出来就是这些。那哪一位是确认三世因果？好，儒家不讲三世因果，不讲轮回，儒家不讲这个。那从孔子以来就不太谈死后的事。那儒家基本上就是讲现世的，现世的。他知道有死，但是他不谈。怎么可能不知道有死呢？祭神如神在，他怎么可能不知道有死？他本来要祭神做什么？那但是未知生焉知死，你把活着的事好好做好就好了，不要去管死后的事。那么这一个观念一直延续下来，人家没有生死，他有生死的概念，但是没有去解决生死问题的这一种观念。他就是告诉你，你活着的时候好好做好你的人，那这个其实也是对的。但是如果只是这样，那么无限制的生死轮回，那么这一个生死是有，但你不去解决它永远存在。而且怎么样叫做好好做人，那当然它有一套理论，儒家也是一套不错非常不错的哲学。但是对于生命的现象来说，那么他只告诉你怎么生活，他没有告诉你生命的之所以如此跟不如此的原因是在什么。那么他也不去管这个老病死这些问题。那所以儒家其实跟道家的又不太一样，那道家的其实也涉猎到，那道家的还比较偏向于起风的概念，那儒家有点像就是我们说的五乘共法里面的人乘，大概就是这样。那他说哪一位是确认三世因果？那么讲三世因果的，可以说东西方的宗教哲学都没有讲到，除了印度。你在西方，不要说西方也有生死的，但是他就是死了往生上帝阿拉那边，都是这一类而已。那么没有再讲三世因果，那三世因果大概就只有印度。那印度也不是都是讲三世因果的，没有的，印度也有没有过去没有未来的，只有现在这一世唯物论的。那么虽然有三世，也有讲没有因果的，无因论的也有。所以三世跟因果它其实是不一样的，那讲三世因果就是有过去有未来，不是只是现在。那这个是唯物论是没有过去没有未来，那有过去有未来，未来过去怎么成就现在，现在怎么成就未来是有关联的，现在是依过去而有的，未来是依现在而有的。那么未来的情况是依现在所造的业或过去所造的业而有的，那么这彼此是有因果关系的。那有一些他也讲没有因果关系啊，比如说富兰啊，叫富兰加瑟，那么他会认为你受苦跟受乐跟你造善业造恶业没关系啊，纯粹只是几率的问题啊，你解脱不解脱啊，比如其他的这一些末劫里啊，你解脱不解脱跟你修行不修行没关系。那这个时间到了，有些讲时间到了就解脱，时间还没到你怎么努力也不能解脱。你在恒河边杀一千个人，在恒河北边救一千个人，没有什么功德不功德，没有什么善业不善业恶业。那么这些也有人强调，不过啊，如果你从东西方的哲学看起来，宗教哲学看起来，大概讲三世轮回、三世因果，那么大概只有印度。
那印度里面有几个是讲三世比较多，其他教堂也讲三世因果。那讲三世的有很多，那讲三世因果的也有，那不多。那么正确的来讲，就是佛教，佛教就是专门提倡啊，有过去，有现在，有未来，有善，有恶，有业，有报，有凡，有圣。那么强调这个，那这个是佛教所强调的正见。好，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说的三世因果，那缘起就是因果，如是因，如是果。那你烦恼是因，造作恶业是果，造作恶业是因，受苦是果。那你有这个业，所以你会来，你会轮回是因。你轮回里面，轮回到哪一道，受什么样的果报，那个是果。所以这个，比如说我们得人生，这个是果，这个是果报。那这个果报来自于你过去造的善恶业形成的，那不同的业就形成不同的果报啊。有的成为台湾人，有的成为中国人，有的成为美国人，有的生在非洲啊没有水的地方，有的生在海边都是水啊，有的生在那个高山啊没有蔬菜的地方，有的生在啊那个平原啊都是到处走都有菜吃。这个不同的，那么有的是男的，有的是女的，有的高有的矮，那么这一些所有的都叫做果报，叫做异熟果报啊，佛法里面把它叫做异熟果报，它就是果。那么这些果都是从因来，那佛法来讲，这个一手果报，它基本上就是三界六道，那么都是从因来，因一定是业，不同的业就有不同的果报。恶业偏重的，恶业占多数的，它就在三恶道；善业偏多的，就在人天道。它基本上就是这样。那这个业，它有善恶业，主要是善恶业，无忌业就。没有什么作用，作用不大，主要是善恶业。那么善恶业里面的决定业决定受报，那不定业就还不定。那你不定业渐渐相续，然后慢慢通过时间成熟，它就变成定业，其实这样的。那这个业从哪里来啊？当然从烦恼来，贪嗔痴来，生死的业都是同贪嗔痴啊，这个是凡夫三界六趣的，所以它叫做法住智，生死流转的因果决定因果。那么你了解到这个，就是你知道人之所以生死流转，它是基于什么原因，为什么会这样。儒家虽然告诉大家要修善仁义礼智信，但是他没有讲到这些啊，没有讲到人的生死怎么来啊，应该怎么做，因上是什么，果上是什么。儒家不讲因果，儒家讲什么，讲天啊。那么天理，那天理听起来有一点点像因果啊，像因果就是。那道家也讲，道家也不讲因果，但是道家也讲天，顺着儒家讲，那也不一定顺着儒家，他也讲天。那中国人讲这个天性、天命、天道，就天道酬勤。那么这个天道无亲，常与善人，我们讲这个，讲天道，讲天理，讲天命，讲天性。这个是中国的儒家道家基本上就以天，但是佛教不讲，佛教其实佛教基本上讲业啊，一切依业。那所以你像儒家，他基本上还很重视祭祀，非常重视祭祀，
非常重视祭天，那个祭礼，那个祭礼，这个跟婆罗门教一样，非常重视祭礼。那抢求厚葬，儒教这个讲阶级啊，这个国王啊应该要官几寸，锅几寸啊，那国王的车是几头马啊，那这个士大夫死了啊，那个官要几寸，锅要几寸，那个不一样的啊，那要葬礼要怎么样举行啊，那个都不一样，他讲究这个。所以儒家基本上，我们从孔子孟子的思想来看，基本上没有看到所谓的三世因果轮回这种概念，基本上是没有。可以说啊，其实世界的这个宗教哲学里面，基本上都不谈这一块，也没有讲到这一块，只有大概印度从奥义书里来就讲业报，人之所以生死是因业而有生死，从奥义书才有讲，但是讲轮回这个是很早就有讲，那轮回一直到现在，西方人还有多数的人不承认有轮回，不认为有轮回，还有多数的人即使有轮回的事实，这个人立即了他前身，他去找这个找，他们还是不认为，这个可能是他忽然间看到什么或怎么样，而知道，很多人还是不承认有轮回，所以他对于东方宗教来说，他觉得非常神秘。那有一大批的西方人就来探求这种东西，所以现在有很多西方人出家了。那早期的很多西方人其实都有接触过佛法，其实都有。爱因斯坦好像也有读过佛法，但是他们读的佛法不知道读到什么，不知道。那但是就是可能不是很就是那种根深蒂固的那种观念。那西方基本上包括非洲欧洲跟美洲，基本上你都看不到有所谓的业报思想跟轮回思想，看不到。那亚洲因为受到儒家的影响，那儒家其实后来的儒家也有受到佛教的影响，那佛教也有受到儒家道教的影响，就好像佛教在佛灭后也受了婆罗门教的影响，婆罗门教也受到佛教的影响，互相有影响。那所以他这里讲，即使翻过一路用过纯养功夫，哪一位你找没有确认三世因果，哪一位是从缘起的流转环灭中求正见的，那也没有。即使他已接触到佛法，翻过雨露，那个都是在清朝宋朝之后，那新儒家当然也是宋朝开始，那这个哪一位是确认三世因果，哪一位是从缘起的流转环灭，缘起就两只嘛，有因有缘世间起，世间就是三界六道，那这个有因有缘，生死是有因有缘，不生不死解脱也是有因有缘，有因有缘世间灭，这个叫做流转跟环灭，就是缘起的流转环灭中求正见，就是你没有去了解这个缘起的道理，没有去了解这个如是因如是果的道理，你怎么可能知道真相，你怎么可能解脱，所以这里就讲到所谓的圣的概念，圣的概念，儒家讲的圣人不是佛教的圣人，儒家讲的圣人只是佛教的凡夫，基督教讲的圣人也只是佛教的凡夫而已，他可能看起来比佛教的圣人还伟大，看起来比佛教的圣人还伟大，但不是圣人。为什么这么讲？举个例来讲，天主教最近出了一个圣人叫德蕾莎，德蕾莎够伟大了吧？够伟大。但是他的这些为麻风病人啊，为这些病人这样
他好像才一百不到150公分哦，他很矮，但是他非常的伟大，那么很多人很崇拜。那他可以说看起来也可能比佛教的某些圣人看起来伟大，为什么？佛教讲圣人是从什么观点去看的？圣跟凡的差别，凡跟圣的差别。什么是凡夫？什么是圣人？那凡夫圣的前面啊，依儒家讲有个贤，贤贵啊，依据责任来讲，内凡外凡三贤，然后四圣。好，那假设啊，贤也是凡夫，就是凡夫，凡跟圣的差别。金刚经讲的，一切贤圣，皆以无为法而有差别，就是你要证得这个无为。好，那我们从一般的说法来讲，出果啊或出果相，圣人基本上啊三圣的圣人，声闻缘觉，声闻辟支佛，声闻缘觉跟菩萨。那菩萨也有凡有圣，声闻也有凡有圣。那么圣的是出果，那出果主要什么叫做出果？它一定是所谓的断生见。主要是断身见，那么断戒禁取见。跟断疑，疑是疑什么？对四谛有疑，四谛就是什么？缘起。对缘起的道理知道了，基本上我们就是法住智，没有错误的修行观念。这个就是非因即因，非果即果，没有三世因果的观念。那么疑是对四谛有疑，四谛缘起的道理没有确认。那缘起基本上，缘起流转的、幻灭的、流转的持有不比有，有因有缘世间起。我们叫做如是因如是果，一样都是如是，都是因果的，有因有缘世间起。要从世间起才能讲到世间面，你不知这个，你没有办法得这个，所以叫做不知法，就是不得涅槃智。那么有因有缘世间面。所以导师才在这里讲啊，儒家的大师哪一个确切的这个东西没有。那这个世间，从有情世间来讲，就是三界六道，有情世间、苦运世间、国土世间，那基本上这个就是三界六道。那这个是从三界六道里面的人啊的身心状态，不同的身心，它有粗有细，有盛有劣，它不同的身心状态。那产不同的国土世间，轨道世间没有太阳啊，天上没有黑暗啊，那这个是不同的。那身心也不一样，一只狗，一条蛇，一只虫，一只苍蝇，一只蜜蜂，他的世间，他的五蕴世间是不一样的。那这些都怎么来的？这些都怎么来？有因有缘。那因是什么？如果从，比如说你为什么会做人，为什么会是女的或是男的，为什么会生在这个国土，为什么会生在台湾，基本上就已经牵涉到这些东西了。我们在这个世界已经牵涉你在什么地方，是什么状态？你是一个人，你是一条虫，你是一只牛，你是在台湾耕田的牛，在美国产牛乳的牛，还是在印度被崇拜的牛？它一样是牛，它不一样的。它的国土世间
它一样是有情世界，这个是牛，动物，动物里面的牛，动物里面的狗，动物里面的猫，动物里面的蛇，它各种，它的身心状态是不一样的。这个是它的身体身心状态，啊，这个是它的类别，三界五道里面它的类别，那这个是它所依的世间，这国土世间，它生在台湾，不同的地区就不一样了。好，那这一些是世间的现象，你会看到我们拥有的就是这些。那再讲细一点啊，你的父母、你的兄弟姐妹、你的邻居啊，这些都跟你的业有关系啊。那这个都是有因有缘，那因缘不离开就是烦恼跟业啊。那这个怎么来的？因业。所以因业轮回，有轮回才有这些东西嘛。做人，生在台湾，是个女的，生在台湾，你在台湾做一个谁哪一个家庭的一个女儿或儿子，就基本上就有这种现象。它是怎么来的？业怎么来？业怎么来？业有烦恼，烦恼怎么来？烦恼的总说叫做贪嗔痴。烦恼怎么来？烦恼从我见、我爱来。所有的烦恼不离开依我见而起我爱，所以重点是我见。所以佛法讲一切推到最前面就是无明，无明就是不知无我，无明就是不明白，不明白什么无我，不知无我，执着有我，那么依我起我爱，我执我爱，这爱取，那么造种种的业，感受种种的果报。他其实讲这样的一个关键。那么你要必须知道有因有缘世间起，你才有办法有因有缘世间灭，你才能够灭掉这什么生死的根本，去掉这个我见，灭掉生死的根本，而得解脱，而能够不轮回。那么这个就是缘起三世因果的道理。这里啊，先讲这个缘起三世因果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。那这个是涅槃方面，流转叫做生死流转。缘起有生死流转的，流转的叫做生死流转；幻灭的叫做涅槃幻灭。那么佛教的圣者只是正见缘起。他正出果，断生见，断了生见。儒家的圣者，孔子、广乾、尧舜禹汤文武周公，但是你如果仔细看他们的，看他们的作为跟历史，其实还不能称为圣者。那么孔子可以说是世间的圣者，可以这么讲。那这个，但是孔子的这种圣，不是佛教的圣，西方宗教里面的圣，包括耶稣，包括这个德雷莎，都不是佛教的圣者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没有断生见，他们没有断生见。佛教断生见的圣者，他还有烦恼，他可能也不怎么慈悲，他没有展现像德雷莎那样慈悲心，有可能没有，他也有可能他的定力没那么强。因为正出国的圣者，很多在家人他有烦恼，他也是正出国，但是断生见为什么还有烦恼？断生见是断生见，他还没有断贪嗔痴啊。断生见正见缘起跟断贪嗔痴不等同哦。所以出果是断生见而已，断这个叫做三结，生见、戒禁、起见跟已，他只是正见缘起，正见缘起，然后了解三世因果，如实知三世因果的道理。那么断了生见，他知道无因无我，但是知道无因无我，他这个我见还有粗的是分别我见，细的是具生我见，这个具生我见还没断，他依然还有烦恼，
所以恶果才什么？恶果才薄贪嗔痴啊。出果断身见之后，他已经知道如是因如是果，所以他开始薄贪嗔痴，恶果就薄贪嗔痴啊。所以他一样有贪嗔痴啊，他也可能不够慈悲，但绝对不会憎恨，非常的憎恨这个。他的贪嗔痴，他薄贪嗔痴是比一般的人更薄，但是他就是做薄贪嗔痴的工作。到了三果，把欲界的烦恼断掉，把欲界的欲贪断掉。贪有三界都有贪，嗔只有欲界有嗔，嗔只有欲界有嗔。把欲贪跟嗔断掉，三果才断欲贪跟嗔呢。所以正出果的，你也可能看他有贪有嗔有痴，可以看得到。但是不送就是了，他绝对不会因为贪嗔痴去造杀盗淫妄，那个是绝对不会。他已经离了三恶道了，证得出果，他已经离三恶道，他不再会，绝对不会，绝对不会再堕三恶道。他不只是正见真善，他已经是正见决定了，所以他绝对不堕三恶道。但是凡夫就不是哦，不一定哦。你现在嗔恨心没有，遇到境界来了，可能就杀盗淫妄就来了。所以到了三果才把欲贪跟嗔断掉。所以这些佛教的圣者，有可能看起来没有那一些外道所说的圣者厉害，有可能没有。外道有些还有神通哦，那个印度有一些凡夫外道，他还有神通哎。那佛教的这些圣者有可能也没有神通，有可能你看起来他也烦烦恼恼的，但是他是圣者，但是他的烦恼绝对不会像凡夫那种烦恼，是这样子。所以你看德雷莎够伟大了吗？耶稣够伟大了吗？但是你没有看到他们有所谓的三世因果，有断生界的这种概念。没有缘起的概念，你是不可能成为圣者。在佛教里面来讲，不管你多伟大，不管你多伟大，但是如果你只要正见缘起，不管你多烦恼，你一定会成为伟大的圣者。为什么？那路对了嘛，一直走就一直到了，而且你一定会走，你不可能停下来不走，停下来也只是短暂。所以证得出果的，再怎么懒惰懈怠放逸，证出果也会懒惰懈怠放逸，也会有。但跟我们的懒惰懈怠放逸不一样，他再怎么懒惰懈怠放逸，他最多也七次的愿望满，他都一定会证阿罗汉，因为他的种子够成熟了。所以这个凡夫跟圣者的差别，基本上就是正见缘起。我们讲的这个就是法住智，那么你只要有这样的观念，你就能够断生见。那世间的这些宗教哲学没有这样子，你看不到，你不要说缘起的观念，三世因果的观念他都没有，轮回的观念他都没有，很少有。所以他说，哪一位体见一切众生平等？那这个也没有。那基本上像西方的故事，有神，然后有什么？有神的子民。那么这个神的子民像羊，那一些天使就像牧羊的牧羊人，那你顶多就是升到神那里去，你到上帝那里去享受上帝给你的福报。那你到天上去那你也不等于跟天一样没有。那么只要宗教里面讲到神的，很少说跟神一样的。那么梵天是有梵我论，说你修到梵我合一，你回归于梵，你就是梵的一部分，但你不等同梵。那么也可以说你就是梵的一部分，但是你梵我合一，你就是梵，梵就是你，你可以这么讲。那大部分的宗教都是没有讲一切众生平等的。那
那么一切众生平等，最主要的就是说，所有的众生都有什么？都有机会可以解脱，都有机会可以成佛，都有这个机会。那西方的宗教不可能每一个人都可以做上帝，那是不可能。上帝只有一个，那婆罗门教梵只有一个，但是它是最初的，也是最后的，所以根本没有三世因果决定的法界性。讲三世因果就是讲缘起，不是因不是果。那所以你没有三世因果的决定的，就是这种认定啊、认证的这样的法术师，法术师就是知道三世因果的事理，但必然是漂流于佛法门外的。就说你只要没有缘起，缘起是佛法的核心，缘起是佛法的核心，无我是解脱的关键。那么这个如果你不知道，你不管读了多少佛法，你是不可能，你是跟佛法沾不上边的。那么现在多数的人根本就不去管他缘起不缘起，无我不无我，他要的就是什么？念佛往生净土就好了。那么这个其实也很危险，没有佛法的，没有佛法的知见，虽然你念的是佛，佛的名字阿弥陀佛也是佛，你念的是佛的名字，但是你的心跟佛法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佛法三宝里面主要是法，三宝佛法身主要是法，但是你把它变成是佛是主要的。从我们现在来看，当然要有法，要有佛，要有佛才有法，法是佛说，这法是佛说的，佛为法本，佛为法眼，佛为法衣，啊，经常这样讲，佛为法本，是佛法的根本。法是什么？法就是解脱，可以解脱的，趋向解脱的。法就是真理。可以得解脱的真理。那佛为法本，佛为法衣，法眼，法眼就是佛法的指导者、引导者。那佛法的根本，因为没有佛说法，就没有佛法。那佛是自觉的，佛是自己，佛谁为他说没有？他自己觉悟的，所以他是创觉、自觉。那么他说出来，我们才知道哦，原来是这样。佛还没说之前，那么多修行人、六师外道、那么多婆罗门都在树下禅修，也没有人去发现缘起，也没有人去知道三世因果，没有人啊，没有人知道三世缘起因果的道理，没有。那佛发现了，告诉你，所以佛为法本，佛为法眼，眼是什么？眼就是引导的、指导的，所以佛是导师嘛。那么佛为法衣，法的衣归处，所以虽然佛是主要的，但是三宝里面法才是主要的。我们来看，它主要是因为有法，法的根本，法的引导。佛之所以为佛，是因为它是觉，佛是佛陀的简称嘛，这我们讲过了，它是佛陀的简称，佛陀是觉者的意思，觉者，觉是觉悟真理，觉悟真理的人。真理是什么？真理就是缘起无我。它是这样的，真理就是缘起无我。所以佛法身，身是什么？身是佛弟子，
依法修行的人，佛弟子，佛的弟子，那么他是依法修行，依这个法，依佛所说法，这个法就是佛所说法，佛所说法，依佛所说法而修行的人，依佛所说法。那佛说的是什么？佛说的就是这个所说法而修行的人，所以叫做依教奉行。听完法之后都是依教奉行，欢喜信受依教奉行，或是欢喜奉行，都是这样的。你看经典里面都是这样的。那么法才是主要的，佛如果没有觉悟这个法，它不叫做佛，它叫做，它只叫做悉达多瞿昙，它的名字叫做悉达多，他的姓是瞿昙，他有时候叫他瞿昙，有时候叫他悉达多。如果他没有觉悟缘起，他没有在菩提树下啊，毕波罗树，那个叫做毕波罗树，但是他因为他那个树下觉悟，所以那个就叫做觉悟的树，所以叫做菩提。菩提是正觉的意思，菩提就是正觉的意思。所以他在那个地方叫做迦叶城，迦叶城就叫做菩提迦叶，那一棵树叫做菩提树，那其实是菩提是正觉的意思。那佛陀如果不在那棵树下觉悟，那棵树其实就叫毕波罗树了，它不能叫菩提树。所以未来弥勒菩萨在龙华树下成佛，龙华树就叫菩提树，但现在不叫菩提树，现在叫龙华树。那其实是这样，那这个是正觉的意思。那正觉是觉的是什么？觉悟到法。所以他之所以称为佛陀，他之所以称为佛陀，那是因为他觉悟到法。如果他没有觉悟到缘起无我的法，他也不称为佛陀。佛陀不以三十二相而成为佛陀，也不以悉达多瞿昙，不以他释迦族成为佛陀，他就不叫做释迦牟尼佛。释迦族的先人释迦牟尼，他不叫做佛，他就叫做释迦悉达多罗尼，他不叫做佛。他之所以名为佛，是因为他正见缘起无我。所以三宝里面其实是以法为核心，所以佛要入涅槃，告诉佛弟子，佛不在啦、啊，佛不在有关系吗？阿难这些正出国的有很多佛弟子都很担心人天掩灭，佛是法的，人天掩目啊，佛灭了我们怎么办？佛灭了，佛是最重要的，佛灭了我们怎么办？佛陀说你不用担心，因为什么？你要想一想，要念佛，念佛是念什么？念佛生处，功德如是，念佛转法人处，念佛成道处，念佛转法轮处，度人如是；念佛成道处，神意如是；念佛涅槃处，以法如是。你看哦，念佛涅槃处，以法如是，就是佛涅槃了之后，他基本上告诉佛弟子，佛不在了没关系。法藏，所以《一教经》里面也讲这个道理了。我一直在，你们不照着我说的法修行，我再也没有意义。我不在了，我的法留下来，你照着我的法修行，还是可以得解脱。我在了，我说法你不依着修行，你也不能得解脱。我不在了，我的法留下来，你依着法修行，还是可以得解脱。那我在跟不在有什么关系？意义用不大。所以你要念佛涅槃住，涅槃之后有依所依的法，要依法修行。佛在的时候不是欢喜信受依教奉行，重点在实践。但是因为最初如果没有佛说，我们不知道。现在佛已经说了，我们最重点的就是依法依佛法来修行。那
佛不在了，我们更要怎么样啊？更要努力，其实是这样的。所以佛不在不影响我们解脱。如果一开始就没有佛，那我们就很难解脱。但是有佛把这个道理说出来了，佛虽然不在了，我们还是可以依法修行得解脱的，其实是这样的。那他讲到四个，就是要念念佛的，要念是意念，意念意念佛涅槃处，它基本上四个地方，从佛的出生，念佛生处，念佛成道处，念佛转法轮处，度人如是。那转法轮处就想起他怎么转法轮，涅槃就是佛知道佛涅槃，出生念佛生出，度人功德如是。那佛出生，那么带给这个世间什么样的利益？他怎么样利益？佛有出生跟没出生，这个世间有什么差别？带给世间的人什么样的利益？功德如是。佛成道处。佛出生处，成道处，神力如是，意思就是他用什么样的方法，他用什么样的，他怎么样的精进用功，用什么样的方法，那么来成就你，基本上就戒定慧解脱，解脱之见，基本上就戒定慧，这个叫做神力如是。怎么样超越常人而成而超凡入圣？他是怎么样努力，怎么样修行？他是得到了什么？就是他用了什么样的方法得到了什么东西？那转法轮处，度人如是。那佛成道之后，他是又是什么心态？他这个不断的去度化这些众生。那么我们要学习的，他为什么告诉你这些？告诉你要跟着他学。你出生在这个世间，要带给世间的利益。那你真正要带给世间的利益，你必须要有智慧，要有慈悲，基本上就是这个嘛。那慈悲跟智慧圆满就是佛嘛。那你要怎么样去努力才能够成就这样呢？那就是这里讲的，这里就是讲的三学八正道。大圣里面来讲，叫做是六度四摄，基本上这个就是所谓的神力如是啊。那用这些去度化众生，那佛走了没关系。虽然我们很哀痛，但是这个是有生必有死的东西，所以你要尊重佛的语法。《金刚经》讲的“此经所在就是极乐有佛”，就是这种道理。好，我们先休息10分钟。